大家好，我是宗梅。今天呢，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泰国曼谷的各种公共交通工具。因为泰国的公共交通工具呢是非常的方便的，而且价格又很便宜。那里的居民呢，通常都使用公共交通工具去上班、去逛超市、去吃饭等等的。我在泰国的那段期间呢，我也通常都使用公共交通工具。所以呢，今天呢，我要跟大家来分享一下泰国的公共交通工具它的攻略，还有乘搭它的时候需要注意的事项。现在我们就来看看吧。第一个交通工具呢，就是白色的那一种休旅车，在游客从机场去到曼谷的市中心，或者你想从曼谷的市中心去到帕塔亚，或者是去到水上市场，需要1到2个小时之类的路程呢，都可以使用这种白色的小型机车。通常呢都是一群人，差不多10多个，租一辆小型的休旅车，去到那一个地方。那个司机呢会载着你去到你想去的地方，所以呢你可以跟他说你想要去的那些路程，他都会载你到那边，还会就是一整天的，就是我们所说的包车，包一整天。那个价钱呢大约是6000泰铢。所以呢，如果人多的话，算起来呢是非常划算的。如果要去到远路程的话，第二个交通工具呢，就是每一个国家都有的德士。在泰国曼谷的德士呢是35泰铢起跳的。如果呢在泰国曼谷的旅游胜地呢，通常如果塞车的话，那些德士司机是不肯打表来计算里程的。所以呢，很多游客都会询问司机去这个地方的价钱通常都比打表的还来得贵。在有些地方呢，通常会有一个怎么说，有一个区域呢是帮你叫那种会打表的计程车，但是你要给一点钱来去订这个打表的计程车。第三个呢，就是我超级喜欢的公交车，也就是巴士。在泰国呢，巴士是非常的普遍的，而且超快的就来了一辆，大概5分钟以内呢，你就会陆陆续续的来很多相同号码的巴士。然后呢，我现在要跟你们说一下泰国巴士的各种种类。第一种巴士呢是没有冷气的，就是那种红色的，它的窗口呢是打开的，然后它的价钱是6块半泰铢。然后第二种呢就是有冷气的，它的窗口呢是盖着的，就是打不开的那一种。它的颜色呢通常是在橙色或者各种颜色。那一种呢是在13泰铢，就是有冷气的就是13泰铢，没有冷气的就是6块半泰铢，所以相差很远。如果你想要省钱，想要搭比较便宜的交通工具的话，我建议你搭巴士，因为呢那个真的很便宜，才6块半泰铢，就是没有冷气的，就是可能要稍微忍一下。还有一种呢，就是它虽然是没有冷气，就是窗是打开的，可是呢它里面会有一个风扇，就是在上面的，就是那种风扇呢，那种就是11泰铢。然后还有一种呢，就是从比较离曼谷的市区去到曼谷的市中心要过一个收费站的那种，就是19泰铢，就是距离比较远的，就是19泰铢。它通常都是会有冷气的，就是通常比较远的路程，巴士通常都是会有冷气的。然后记得。如果你不懂泰文的话，上车的时候就要询问那个收钱的人，这个巴士会不会去到那一个地方？通常呢，每一辆巴士都会有一个收钱的人，就是会给你票，然后为你收钱。然后呢，记得那个巴士站呢，它是没有文字的。如果你想下那个站的时候呢，你先去到那个巴士的门，就是会开门的那个地方，你先站在那里，然后才按那个巴士的铃，然后就直接下去。不要坐在那里的时候就按着那个铃，然后它是不会开门的，因为他就觉得可能是不小心按到了，或者是没有人要下车，因为都没有人站在那个门的
而且他们是讲求速度的，就是你一下车，他们就马上走了。然后如果你想去一个地方，但是你不知道要乘搭什么号码的巴士呢，你可以上一个网址，就是我会附加给你去搜索要从这个地方去那个地方需要乘搭什么号码的巴士，你上车的时候就马上问他有没有去这个地方。还有就是巴士呢，它有分澳包跟英包，就是呢，他们有个独特的地方，就是如果那辆巴士它走完了这一个路线，然后它是不会再倒回去的。它通常呢都是走完那一条路线，就休息了。泰国的巴士站的那一个路线呢是有点混乱的。如果你想要去那个地方，真的千万一定要问那一个收钱的人，因为如果你不小心去到不懂的地方呢，就真的很搞笑了。有一次呢，我跟我朋友想要去泰国的动物园，然后我们就乘搭我们可以去到那一个地方的巴士，我们就在车上我们就在车上坐着，然后就看我们看到如果我们想下车那个地方，我们就赶紧下车。但是去到总站了，我们都没有看到那个我们想要下车的地方，然后那个巴士司机就赶我们下车了，然后我们就问他我们要去的地方为什么没有去，然后他也听不懂，因为他们的英文不是特别好，他就带我们去一个地方，就去跟那个会英文的人说我们想去的地方，我就叫我们换另辆巴士，再去到我们想要去的地方。然后那个地方呢是超级的就怎么说，就是泰国的住宅区那一种地方来的，就是我们根本就不知道那里是哪里。然后我们换了一个巴士过后呢，去到了那个地方，然后我们就再下车再换巴士再去到那个动物园。然后我们过后要从动物园回来的时候，因为动物园是有这样一条去跟回的嘛，然后我们就不知道要搭对面的那一辆巴士，我们就搭向去的那一辆就是我们刚刚来的那一条路线的巴士。那个巴士呢是没有去到我们想要去的地方，就是我们应该搭回的巴士，然后我们就下车了，就是刚好那个时间是很塞车的，就是那个时间我们在巴士上塞了1个小时多，然后我们去到我们不知道的地方，我们就下车，我们就再去到对面，然后又再搭了另一个回的巴士，就是说它去的路线跟回的路线是不一样的，所以你们记得上巴士之前一定要问清楚。但是呢也是很好的体验，因为可以体验到泰国不同的生活方式，你可以去到泰国不一样的地方，不是只是集中在泰国曼谷的市区。然后如果你有时间的话，真的可以去试试搭巴士。然后呢，你上到巴士呢，基本上是没有人会听得懂英文的，因为通常呢，泰国巴士上呢，通常都是泰国的那里的居民。通常游客是不会搭巴士的，因为他们也不知道怎么去搭这个巴士，也不知道哪一个号码可以去到什么地方。所以呢，我建议你们呢先找好那个号码可以去到那个地方没有，然后上车的时候问就能去到啦。还有我们我在曼谷呢要去上课的时候呢，都会坐一种小船，就是也是泰国的公共交通工具。那一种呢我是从来没有坐过的，就是那种公共的船，就是我才发现到呢，泰国很多居民呢都是使用那种船去上学去下课回家。船呢也是有一个站一个站一个站的，像巴士这样都有一个站一个站一个站。通常每一艘船都是9泰铢。如果你要去到总站了，然后又再换另一艘船的话，就是13泰铢。所以呢，通常你上那一种小船都只需要给9泰铢，就是你不需要问他你要去哪里，你不需要跟他说你要去哪里，你就直接给他9泰铢。你就觉得这个东西是很新奇的，因为在自己的国家，你很少可以体验到坐船去上课，而且那个船呢，通常旁边呢都会，如果走快的话会喷水，所以你会拉着那个帘，这样拉着，然后不要给水喷进来。收钱的人也是很特别的，
他是站在船的边缘，然后什么也没做啊，就站在那里收钱，可是还是站得很稳了。他差不多每一站距离每一站呢都差不多大约2到3分钟之内的你就可以到了，那个也是很快速。如果你赶时间的话，我建议你坐船，那个也是很好的体验。如果你在泰国的话，想要体验当地居民的生活，也是建议你坐船的，就是那种小型的船。第5种呢，就是那种在湄南河会有的那种大艘的船，通常呢那种船呢会有给游客1日200泰铢的，无限的坐那个船，就是会有很多个码头，然后很多个旅游胜地，让你坐那个船去那些旅游胜地。那个呢也有很多的，也有那种通常是给居民去使用的那种船，那种船呢对我来说是相当危险的。我记得我坐过2次，就是我们要去 Green Palace 的时候，大王宫的时候，我坐过应该是2次，它大概是5泰铢，还有一个是我记得它的价钱是蛮便宜的。如果短距离的话是5泰铢，就是你要去到对面，你要从这边去到河的对岸的话是5泰铢，然后还有另一个应该是20左右泰铢，就是从一个码头去到另一个码头，就是有相当距离。那一艘呢是很大艘的船，就不是我刚刚说的那种小船，它是很大艘的，然后它里面容纳了很多的人。